我来喽！欢迎大家收看不到200斤微胖宝妈送宝宝去上学，在家快乐吃喝的超 vlog。早上把我闺女送去上学，我去市场买了2份凉皮。今天早上没想吃早点，外面真的太热太晒了，就想吃点凉的。这个凉皮是真的巨好吃，它的皮特别薄，特别滑。最近一天比一天热，每天接送我闺女，脸被晒得又红又烫。回家我就会用这个珀莱雅原力精华厚涂一下，这种凝露质地太适合夏天了，清爽没有负担，上脸有种降温的感觉。脸颊这种被晒红的地方很快就退了，而且都说晒多了更容易老得快。里面有超导17型胶原蛋白，是专门针对基底膜修护抗老的，坚持用段时间，皮肤看起来细腻又饱满。现在还早，我们来睡个午觉吧。睡醒晒红退了，感觉皮肤状态真的很好。再来煮个螺蛳粉试试吧。这个螺蛳粉里面我还放了几个贡菜，还有3个鸡爪，嗦粉感觉真棒。这个是菠萝包，我买的一个是芝士夹心的，还有一个是蓝莓夹心的。它就是正常的那种面包，上面的话是有一层那种酥脆的。其实平时我是不太喜欢吃那种菠萝包，我感觉就是一个普通的面包，但是这个里面就是放这个夹心，就是搭配在一起挺好吃的。真的嗦粉的感觉真的太棒了，就你煮那么一碗粉，然后开着空调，在家里追个剧，我觉得真的太过瘾了。再来一个烤苕皮吧，还热乎着呢，真的好饱满的一个呀，里面放的是酸豆角啥的，好像还有韭菜。外面的这个苕皮吃起来糯叽叽的，我好喜欢吃呀，就是吃起来梗梗啾啾的感觉。这个是糯米饭，外面是一层糯米，然后里面是夹的一些馅料，有花生米、海带，还有各种馅，真的特别多。我今天点的是一个土豆泥拌粉，然后还有2个卷卷烧饼。这个拌粉之前我都是喜欢点那种没有土豆泥的，这种有土豆泥的吃起来就是非常的香。这个是卷卷烧饼，就是一个长圆形的一个小烧饼，上面放的是肉酱，还给我抹的辣椒，挺好吃的，不过稍微有一点凉了。刚出炉的热乎乎的时候，我觉得会更好吃，就是烧饼软乎乎的时候，它上面的这个肉酱就跟武大郎烧饼一样。再来一个杨梅小方的蛋糕吧，它这个奶油里面放的是杨梅，吃起来酸酸甜甜的感觉，就跟吃那种蓝莓味的一样。上面放的是一层草莓，还有几个荔枝。它中间还放了一块焦糖饼干呢。这个是烤鸡包饭，我今天点的是半个，这么大的一个鸡腿，它就是半个鸡，然后上面就是包上米饭。这个鸡就是蜜汁味的，实际上是不是蜜汁就是奥尔良味的，吃起来特别的嫩。它里面的这个米饭还有玉米粒，就是满满的肉香味儿。下午的时候接我闺女，我们一起出去逛了一下，回家洗了个澡，外面真的太热了。我还去市场买了4个韭菜盒子，这个是刚出炉的韭菜盒子，就是他们现做的，特别脆，里面韭菜也是可鲜的了。这个是我拌的一大份凉皮儿，这个凉皮儿是那种手洗凉皮儿。这个韭菜盒子还是我带我闺女刚才出去玩的时候新发现的，真的做的特别好吃。这个也是我们在广场玩的时候我买的几个烤串、几个面筋，还有鱿鱼须。这个鱿鱼须特别好吃，非常脆，然后外面给我放了好多那种料汁。
再来一份麻辣烫吧。我还烤了5个鸡腿卷，这个鸡腿卷我就录了第1口，然后后面竟然发现没录上。这个麻辣烫其实是1份，我买的这个盘子是那种浅口的大盘子，显得稍微有一点多。吃完我闺女也看了电视啦，我就给我闺女去洗澡了。我们一会儿8、9点就要睡觉喽。这个是一个小的千层，它是切的一角，里面是紫米还有芒果的，这个奶油真的超好吃。再来一个火鸡面、烤冷面吧，它里面还放了那个芝士，我还是头一次吃呢，加了芝士就是更加了一种那种醇香的感觉。好了，我们今天就到这里吧，拜拜。